因为我们都知道说涅槃即世间，所谓涅槃，涅槃就是我们自己所展演出来的法界，也可以叫做涅槃。那涅槃即世间，就是说这个世间所有的东西，你都可以把它搬入你的涅槃里面，就是你自己的法界里面。其实我的法界功就是大家所沾染的法界功的总体，全部融合起来。为什么这么讲？我之前在这边一直在讲，就是说我们这边是精神共产党，其实大家所有的就是你的，他没有分彼此。所以我们在分享，第一个我认为最重要的就是说，为什么这个强势分身啊？这个强势分身它有多大？它是不可思议的大啊！我之前看过这个强势分身，它的头就是在月亮上面，然后我们只是看到它的半身，从我们的角度这样看，就只有看到它的半身。然后你投入它的视觉里面来看这个地球啊，就是。我们那个，就像我们那个地球仪这么大而已。所以早上同道战役说，分身在看人，啊，说蚂蚁还算大，因为从那边看下来，你地球只有地球仪这么大，就是说他的视野的广大是没办法想的。然后我们在讲的都很有限，都很有限。我们在讲这个世间跟涅槃的关系，就是说你自己的思想精神可以去创造你自己要的，把世间所有美好的都能移入你自己的法界里面。比如说现在欧洲的莱茵河，我们现在所有同道就坐在莱茵河的一条白色的船上面，大家就坐在最上面的甲板，因为风和日丽啊，就看着两岸的风景，啊，大部分是葡萄园。哎，我们现在看到有一个古堡，哎，大家下船，哎，一下子就到那个古堡里面，啊，看古堡里面不是现在破破旧旧的古堡，是早期刚修建完的古堡，所有装潢、所有那个都是新的，啊，都是美好的。哎，我们再下来一点，我们到一个酒庄。好，他生产红葡萄酒，大家就在那个酒庄里面，那个接待人员就为大家准备好各式各样的葡萄酒，然后你就去品尝那个葡萄酒，然后他还会加那个面包跟那个 cheese 啊，还有小点心，哎，你就拿来啊，每一个口味你都可以去接受，就是你可以去吃。然后吃每一个味道都不一样，你要输入，就是说它里面的美好是你自己去接受，你想要怎么样它就呈现怎么样。然后每一个葡萄酒有每一个葡萄酒的风味，你都每一杯每一杯你可以去品尝，马上喝葡萄酒，它有红葡萄酒，有白葡萄酒，那个红葡萄酒那么多种颜色，每一种那个单宁又不一样，它的酸它的碱每一杯又不一样，所以它里面没有好坏，就是适合你的需要。哎，你喝到你吃到东西，你看到美丽的风景，你就谢谢法身就好，谢谢法身就表示你领受你接受到啊。所以从那个古堡到那个酒庄，现在又回到船上，哎，这个船又一直开。其实莱茵河它不是峡谷，你现在突然间那个莱茵河它变成两边是一个峡谷，很大的峡谷，然后那个峡谷就好像我们看的山水画一样，那个山就是那么漂亮，那么漂亮。你甚至可以把漓江那个山景移在你现在的那个船的旁边，你去看整个的风景，啊，从头看到尾没有重复的，啊。你相信你的本体的功能，
你的本体现在自己就回到那个漓江那个山头的上面，从那个山头的上面再看到那个船上，从那个山头上面再看回来，看到当下你现在的自己，然后你可以看得很清楚，你可以看得很清楚，就是说你现在有一个视觉在那个山头上面在看着风景，然后也可以看到现在的你在这边，可以看得到吗？就是说 我们这个 实相带动，其实最主要还是要认识自己，知道自己有那个功能啊，还没有看到你先听进去，有一天你就很自然的，因为我们现在有强势分身，它特别在加持我们，就是很快速的跟自己的本体交往。好，我们现在又回到船上，好，回到船上，在甲板上，哎，他晚上了，看着星空密布，好，所谓星空密布，其实就是那个星河，那个星河整个是星星，密麻麻的星星，那个星星就是大小，但是看起来不是我们肉眼所看的，它就是很大很大，但是而且又多到，也可以讲银河系啊，它整个你现在抬头一望，就是满天的星星，然后那个星星跟我们肉眼看的不一样，就是说它每一个颜色又不一样，满天星空的星星，每一个星星的颜色不一样，它的变化真的是不是我们人世间有的，这个就是我跟大家分享，就是说你自己的涅槃里面是随你思想变化，而且它可以真实的存在，真实的接受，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精神生命的可贵，就是你想它就有。早上我也大概讲了，就是说我们这个现实的世界，有的人把它当成真实的世界都没错，但是它不够圆满，你可以把你的世界从这边移入进去，把不圆满的变成圆满，然后所有的妄想理想幻想在里面它可以呈现，但是这个肉身所存在的地方它必须有肉身的秩序，有它的规律，我们就照着这个规律走，就不会乱掉。所以在实相里面什么都可以，但是在人世间的世界里面，我们必须遵守这边的风俗习惯，这边的法律，这边的那个不能混为一谈。所以进入这个门以后，你可以把自己所体现的，不管你幻想然后你接受到的那个，都是你自己的涅槃，把它分享出来。我们现在还有这个肉身，所以有可能是有余涅槃，可能是现法涅槃，但是到最后是到无余涅槃，所以无余涅槃就完全没有我们这个想法，然后它自然而然它所呈现出来给这个肉身享受的，这个才是真正的无余涅槃。先简短跟大家分享。感谢这个总顾问的那个带动，我刚才总顾问带动那个葡萄酒，哇，一阵葡萄酒的那个香味，好浓哦，再过来就喝有喝到，过来带动顾问带动那个丽江是吧？我就想，因为我有去北越玩过吧，那也是有船可以坐，也那个风景也跟丽江差不多是这样的，哇，一幕一幕就像我当下玩的，在那种就亲身体力在现场这样子，那种在船上啊，在那个山啊这样子，哇，一幕一幕的在我眼前这样子，哇，好殊胜，好殊胜，好感恩，真的感恩本尊，谢谢。刚才那个总顾问在带动的时候，他讲那个葡萄园还有酒庄哦，因为我去过那个丝路哦，他那个葡萄沟那个地方哦，哇，那是两个山谷中间，它比较有水汽，所以他们就说
搭那个棚架种那个葡萄，那葡萄是绿色的，还有一些是紫色的，他们是拿来做酒，那晒在那个托卡楚啊，那在烘干这样哦。我那个带动那时候就出现那个葡萄汁的味道，葡萄酒的味道哦。所以我们的法身本体是很英明的，你只要用天部的思考切进去，不要用人的思想切进去，那你本体的功能显现什么都有哦，有复制搬移等等。好，就可以显发得很好。顾问夫人，大家嗨场。感恩本尊，感谢法身，大家下午好。那我就分享一下我自己的观念和我自己的体会。有一次本尊在开示的时候，我就听到本尊说一句话，他说自信是实体，法性是实体。那我听到这句话我就很高兴，然后呢我就说哦，原来这其实我想说本尊讲的话就是加持嘛，所以每一个人所法性所流露出来的是都是实体，是因为我们自己有我们的想法就把它溶解了。所以有时候你会觉得我看的是摸起来不真实或是虚的，那都是自己的观念去卡住了。然后呢，本尊在带动那个照片的时候，他说有一个白色的柱子嘛，本尊说那是他说空性，因为这是空性，所以呢这个柱子看起来是白的。我就为了那句话，我就在想为什么空性可以把后面东西遮住是柱子这样。那我就坐高铁的时候本来想跟同道问了，可是他在睡觉，我就不好意思问他。然后呢，我就看到那个照片，有一张照片有三个苹果，我就想说三个苹果，好，我就把苹果移到我的前面来。那它移到我前面来的时候，那个高铁后面不是有座位，然后那个苹果就把后面的字遮住了，我就看到那个苹果，然后后面字遮住了。我突然就想到说原来是这个原因，空性就是实体嘛，本尊他常常讲空性，其实那个就是实体。所以我们把苹果移到我前面的时候，后面的字是遮住的。我顿时说原来本尊，我那整场开示，我有时候就一直为了那两句话，就想说奇怪，到底本尊为什么那个会被遮住？本尊说那是空性，跟我这个意识中我的知识所想的空性不一样。我意识中的空性，我就想说那个就是空的。结果原来空性就是实体，所以我就很感恩。那我平常我自己在带动我自己的时候，例如刚刚说葡萄酒庄好了，那我就会用我自己的方法带动。我就进入那个酒庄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以前有出去旅游过，有住过那个酒庄，那早上起来的空气是很冰凉的，冰冷的，然后那个葡萄是那个上面都有露水，都有露珠。那在同道带动的时候，我就会把那个情景，就是我当初去玩的那个洞，一走出门外的那个洞冷，然后再摸到那个葡萄的冰，然后那个树叶上面有露珠，然后摸起来毛毛的，那个葡萄树毛毛的，然后我就会一起。就是在实相中，我就会一起把它整个带动，整个融入。然后那个葡萄树的树，那个它那个藤，你就可以去摸那个藤，然后也可以把我们意识中枯掉的那个葡萄树藤，你也可以去摸摸看。这个有绿色的藤，然后枯的藤，你就是在你在实相享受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这样一并全部把那个觉受带进来享受。然后呢，如果说像到酒庄的时候，我就会，因为像刚刚顾问说的，酒庄里面有很多种葡萄，它有五杯，这五杯的味道全部不一样。第一杯呢比较淡，没有那个单宁比较淡的味道，然后有的是比较酸，有比较涩，然后比较浓郁，然后你就试在每一杯，那个五杯的觉受全部都在。融在你的那个味觉里面，你就去分，马上你就感受到这五杯的不同。
然后他说那个饼干你也可以把它融，我就习惯，我现在已经慢慢习惯，就是把所有的角色一起去把它融入在里面。一下五杯，你要五杯的那个，那刚开始这五杯我比较没有办法的时候，我就用水果，五种水果，那你喜欢吃什么水果？本尊以前常带多少龙眼、荔枝、那个香蕉、苹果，那个火龙果，五种不可能融在一起的水果，你把它融在一起，一起接受，那你就我都是这样自己在享受了、啊，就是把它那个五种味道一起融入在我的口中。那刚刚说那个坐那个船的时候，它带动的是莱茵河的船嘛，然后但是我那时候心里想说，好，它在莱茵河结束之后，我自己是带动我自己坐那个我喜欢日本的那个樱，不是那个樱花，不是樱花，那个叫做，哎，我只会看，我都忘了那叫什么了，就是垂樱呐、啊，就是不是柳，垂樱就是河边，反正就是一个河，然后我坐在那个船夫那上面，然后旁边都是那个樱花，那个叫做什么樱呐、啊，我也忘记叫什么樱了、啊，就是垂下来的樱花，然后垂樱嘛哈。然后呢，旁边就是我就这样跟着走。然后他走的时候，那个河里面的水是很清澈的，然后有水草，然后还有小鱼，然后那个樱花的那个花瓣落下来，然后那个水是很清澈的，然后你甚至你手可以去摸一下，那个水是很冰冰凉凉的，就是我一起那个觉受，你就整个是。把它，因为一次一次带动嘛，那个角色都会有。那你现在一带动那个角色，我是整个一起融入在那个角色里面。然后刚那个顾问说，好有那个峡谷嘛，然后那个就马上出现峡谷、峡湾，然后旁边就是那个山，整个都是。你就这样跟着那个语言一起带动，然后一起所有的角色全部在里面，那冷。那个空气我很喜欢，那个很清新的那种日本我们常去的话有那个很清新的那个空气，你整个就可以这样享受在那个里面。其实带动实相是一个很非常喜欢的一件事情，那你就可以在那个当下你就可以演练所有你想要的，例如不管是吃的、音乐，甚至你可以变如来明妃，这是本尊一直期望我们大家吧，因为我们这肉身很多不完美的地方，可以把实相中的完美完全带入，让你肉身去享受。这是我一点小小的心得，谢谢，感恩本尊，谢谢。谢谢哈，谢谢他给我们补充很多，其实在实相里面。在带动者其实都是没办法把它讲得很详细，那个详细的部分是自己去接受，自己去接受，不要想说我用想的，你当下你就一个你，好一个你，为什么会讲的这样，没有东没有西，因为过去现在未来全部在那个当下，所以在那个当下里面它没有分时间地点，也没有分季节。我们现在补一个镜头，那个镜头就是你自己去接受，也是樱花大道，啊、哦，日本有几条樱花大道，好、哦，二流溪哲学大道，哦，哲学大道那条底下有河流，旁边有步道，那个樱花就各式各样的樱花都很多，因为现在快四月了，其实快开花了，啊、哦。但是今年疫情可能大家没办法去，我们现在大家一起来游这个樱花大道啊！你去看的时候真的人很多很多很多啊！我大概这样讲，就是每一个人就是单独一个人就走在那个樱花树的底下，旁边有河流，两边都有步道，你就走在这个步道就这样走，慢慢走慢慢走，然后看到日本他们有很多在应这个季节所在卖的东西啊，你就去拿一个甜点，拿一个日本酒，你那个日本酒你就拿起来就喝啊，大吟酿啊，
有点甜甜的，那味道绝对是你感觉舒服的味道，你就配着那个抹茶的蛋糕啊，你就这样享受啊。哎，再走走走走，哎，它有烤箱椅，哎，你也就拿一条，哎，免得买啦，你就拿一条，你就马上吃啊。那个烤箱椅还热热的，然后那个味道的香甜啊，马上接收到，那个细致性是你自己的接受在里面，自己去体会那个接受。哎，你吃的香椅，你就看着河里面那个鱼游来游去。看着那个樱花叶飘在那个河里面，那个河上面都是樱，像樱花河一样，哎，就这样飘，就这样飘，好，就是我们在享受我们的生活，就是这样享受，因为我们这个肉身的生活很无奈，你必须走路，你必须买车票，必须怎样，但你的思想你可以投入，那个投入就是同道的体会带动，或是你在看影片的时候。或是你那个图画在看的时候，它变成活的起来，活生生的起来，从一个点，然后延伸面线，然后到一个广大的世界，就是说，从你可以投入那一点开始，哎，你可以展演无限无限的变化。所以我们现在在樱花大道，哎，走一走，嘴巴渴了，哎，那边有泡好的日本一致的绿茶，已经泡好了，哎。你就拿起来，你就喝，不用客气。实相里面你不用客气，也不用付钱，哎，你就喝那个绿茶，又不一样的味道。我在讲的就是说，绿茶跟那个酒是不一样的味道。哎，你马上喝，就是那个一致绿茶，哎，它泡好的，哎，你就喝，啊，然后你就顺配，因为这个绿茶绝对是配甜甜的那个小甜点，啊，红豆的，啊，哎，你就配。那个小甜点来吃，那你会吃得很真很实，哦，比我们平常的更好。所以说里面的世界叫真善美的世界，所以叫真实的世界。那里面是有自信，因为是你本体所变现的，所以它可以随时满足你，哦，随时可以呈现。而我们现在讲的这个物质体的世界，它是没有自信，它是固定的，所以它没办法变化。但是你进入实相里面，可以把物质体的世界移进去的时候，变有自信。我刚刚讲自信就是实体，所以那个实体就必须靠每一个人自己去体证了。哎，你再走走走，你就看到哇，那边有艺伎在表演，怎么每一个表演，又每一个人就随着那个音乐在那边起舞？哎，你就看着他表演啊。就每一个神态，每一个表情，哎，你都可以当下一目了然，看得相当清楚，啊，然后再走走走走，哇，有武士在表演武士道，哦，两个在那边决斗，其实不是决斗，他就是在表演，那很精彩，很活动，啊，那你跟他喊停，他就停了，哎，你去拍拍他的肩膀，你有实体的感觉，有实质的感觉，啊。哎，再走走走走走，哎，你看到那个也不是现在日本的房子，就是可能它几百年、几千年的房子，哦，还是茅草屋。我要讲的就是过去、现在、未来融入在当下，所以当下就是你现在，你可以去创造你自己的实相世界，就自己的涅槃世界。然后所有接受都是每一个人，我们因为本体显化的时候的专属。都是每一个人的专利啊，然后所有哎，要记得你那个你啊，然后再回来看你现在的自己，会感觉这个自己就是他，因为你已经可以连线的时候，你所有接受他那边的接受，可以给这边这个肉身都完全一样的感觉，好，那个接受是一样的，所以接受就是实质的吃东西。摸到东西，看着那个，拍到那个肩膀，都是跟你这个肉身平常在做的是一样，而且更真实啊。所以我们现在哎，就再回来，所以那个世界是你可以随时把它创造出来的。所以我们讲极乐世界，讲天国，讲
法界宫讲那个，其实在你思想里面，你随时你想变现什么，它就呈现什么。然后刚开始虽然说从一项两项慢慢演练，演练到最后，其实就是一个完整的一个世界。哦，这个就是我们学本尊道本体显化以后，他所拥有的专属的，所以那个世界它永远就存在，你也可以改变它。哦，所以改变它就是说，哎，樱花掉了，全部的樱花树全部长出树叶了，所以樱花全部掉了。哦，所以它随时可以随着你的思想然后变现，因为它樱花全部掉了，它长出来的叶子全部嫩嫩青青的，一片生机，哇，也不一样的光景。哦，就是说我们思想它是很富有啊，但是要去享用，没有去享用，就上次我讲的坐拥金宝山，借钱买便当。好，哦，感恩本尊。